第一波在全美22个州350个定点进行募款，第二波除了募款，更强调募一念敬天爱地的心，拯救毁伤的地球。而第三波，慈济人更准备礼物栏，在美国感恩节前夕，感恩打火英雄的付出，爱洒祈福。然而，南加州大火却只是美国今年天灾连年4大不调的缩影。冷风侵袭加州，农作物损失高达100亿新台币，大地重创。纽约、旧金山、俄亥俄州飓风强雨，大水汪洋。亚特兰大、新泽西州助人无情，大火燎原。佛罗里达州、阿拉巴马州、纽约、纽奥良龙卷风巨吼，大风癫狂。地水火风，乾坤崩坏，当思敬天爱地，广聚福缘。11月份，非洲辛巴威小麦欠收，通货膨胀，一条吐司售价高达100万，200万人口饥饿潦倒。当地台商深入贫困，举办第一场慈济茶会，发心立愿，让辛巴威成为第45个拥有慈济联络据点的国家。取之当地，用之当地，一人一善，远离灾难。投影幕上，太阳东升，大地苏醒。舞台前，伊斯兰教教长、天主教修女、佛教法师一同步出会场。2007年9月，在印尼这个全世界信奉伊斯兰教最多人的国家，慈济将佛教经典《父母恩重难报经》重新诠释，而3位宗教界代表以不分宗教的大爱，为这场音乐手语剧引领序幕，让大爱和平重新降临。施主众生无情之事，施主众生安隐乐。音乐剧提醒世人及时行孝行善，也将慈济为佛教、为众生的使命留下金藏。2007年，无量义经集选在台湾巡回公演44场，台上的演员是志工、人医会、志业体同仁以及企业家，台下的观众是一般民众、修女和上千位佛教界的法师。能受到宗教界的肯定，是因为无量义经是佛陀在世所开讲的真实大法《法华经》的最重要精髓。一法能生无量义，无量义者一法生，是歌词，也是克难慈济一生无量的净思法脉，更是每一位志工身体力行弘扬慈济宗门的写照。当这2000多年前的佛教经典在当下被慈济重新诠释时，这不只是一出音乐剧，更是慈济复古佛教的真实影像。上人称这些演员是入经藏的菩萨，但上人也说，经者道也，道者路也。全球慈济人都是倒驾慈航，身体力行走在大直道上的菩萨。大船是云在其上，不生死河，执念安安。再看一次这个画面，是慈济41周年人文晚会的现场。当立愿文的歌声唱诵结束，上人双手挥动衣袖，表情坚毅地走在上台的大直道上。如果我们了解当时上人的身体正背负着疾病的痛楚，无法久站，却依然上台开始超过1个小时，凝视这决然的身影，对于法脉宗门，我们又会是什么样的感受呢？